妈，为情所困了。当初我还怪老爷就是偏向你才把任务交给你，现在看来，他的偏心真是大错特错。你要没什么事就走远点行吗？你心里纠结的是，你马上就要杀邵雪桐的父亲，可你却爱上了邵雪桐。你心里应该清楚，你们不可能在一起。你没时间纠结了，老爷子限你在半个月之内干掉邵逸夫，这是最后的期限，不然将由我代替你执行所有任务。纠结也没用，你不杀邵逸夫，他也一样会死。蓝刺小组想要杀一个人，还没人懂。那你要跟着我干嘛呀？不许动，站着！你要再跟着我，我就跟我爸告你状。不许动啊！干什么啊？我呀，想让你帮我一个忙。不能。哎呀，你知道我要说什么吗？你就拒绝我。你是想让我帮你支开那几个人，你好偷着跑出去，对吧？我妈对我最好了，我妈最了解我了啊。小姐，不是我妈不帮你啊，易先生吩咐过不让你出门的。万一你要是跑了，我妈的饭碗可就砸了啊。小姐知道我妈疼你，你也不忍心看着我妈被易先生辞退吧？哎呀，爸爸真讨厌。先生也是为了你好，你看现在外面多乱啊，天天都有人被杀。你要是有个三长两短的，这可怎么是好啊？早上我去买菜的时候，菜市场就有人开枪，死了好多人呢。你别上街了啊，要什么东西我妈帮你去买。哎呀，你不懂，我不是要去买东西，我是要去找人。去找什么人啊？是不是谈男朋友啦？讨厌，我就不告诉你，谁让你不帮我了？啊，去给我爸打个电话，说我要找他。是。进来。杨叔叔，哟，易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啊。再说了，上次杨叔叔救了我，我还没来谢你呢。哎呦，不用，杨叔叔救你是应该的。哟，对了，你爸爸去市政府了。哎，你舅舅在，我让他来陪你，好吧？不用，我在你这儿待一会儿，我就走了。那好，那好。哎，叔这有小点心，品尝品尝。来，看看，坐。看看，哎，杨叔叔啊，那天你去救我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好，沈沐风通知我的，让我去接你。那沈沐风是爸爸手下的人吗？啊，不，沈沐风呢是我的朋友，不是你爸爸手下的。那他住在哪儿，你知道吗？这我还真不清楚，一直都是他来找我的。那你不是说他是你朋友吗？是朋友怎么可能不知道住在哪儿？你在骗我！你看看你，你爸爸是我的上级，杨叔叔做的这个差事那是有规矩的。你说吧，找沈沐风什么事？我可以替你转告他。没什么大事，就是他那天欺负我，我想找到他打他一顿出气。这太简单了，
这样，下次我见到他，我第一件事就揍他，好不好？你告诉我他怎么欺负你的？就是那天他逼问我身份，我没告诉他，然后他就说你要不告诉我，我就给你推下车。当时车开得那么快，我要摔下去我不摔死了。后来我就骗他说我是地下党，结果他真信了，还给我安排了住的地方。你是说他认为你是地下党？他还以为他聪明，最后还不是被我骗了。幸亏平时听爸爸还有舅舅说了一些关于地下党的事儿，我才蒙混过关的。只不过最后还是被他拆穿了。蓉蓉，这件事情不对任何人说，好吗？为什么？只要你能保密，杨叔叔嘛，就能让你见到沈沐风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拉钩。拉钩。爸，你睡了吗？还没有，蓉蓉进来吧。你怎么还没睡呀？嗨，你不是也没睡吧？我看你胃灯亮着，所以我就进来想跟你聊聊天。我这几天是不是惹你生气了？爸爸是不会生蓉蓉的气的，爸爸是担心你的安全。你以后不要这么任性了。如果你出了什么事的话，爸爸永远都不会原谅自己。这几天我想了一下，我觉得之前呢我不太理解你。如果你还喜欢欧阳小姐的话，你就和她交往吧，我不会再让欧阳小姐难堪了。我的蓉蓉啊，开始为别人着想了，一定是有了喜欢的男孩子了。哎呀，爸爸，你说什么呢？根本没有。哼，好了好了，我不说了。唉，蓉蓉长大了，懂事了，迟早会离开爸爸的。才不会。你说，医院那头都安排好了没？铁城希望他。阿天啊，你就等在这儿吧，我一个人进去。阿成，先进去看看。是的，先生。约翰逊先生在不在？好，先生，还是让阿天跟你一块进去吧。万一不必了，今天我们不是没有通知约翰逊先生就过来了吗？没有人会知道这个消息的，不用担心有人会谋杀我。再者说，你们不是都在外面吗？真有什么事情，我会找你。好，好，先生，约翰逊先生在那等你。德州，一下去。好。先生，这就是你的化验结果，你早要有心理准备。约翰逊先生，我的病情是个秘密，你不能对任何人讲。少，你的病情已经发现2个月了，我没有向外界透露过一点消息，包括我们英国的林氏先生。你说过我们是朋友，你还是不相信我吗？
我不是不相信你，而是因为这件事事关重大，我必须再跟你说一遍。约翰逊先生，如果你把这件事泄露出去，那就不要怪我对不住你了。我一定不会讲，一定不会讲。这个消息永远都不要讲，无论以后发生任何情况，都不准讲。这个我就带回去了。谢谢了，老朋友。是啊，没什么，我这把老骨头还有的活呢。没事就好，会里许多事情的都得靠着先生您呐。好的，告诉大家，今天到医院来的事情不准向外透露，包括沈沐风和阿童，连张富成也不准说，我不要别人胡乱猜测。好的。德叔，我爹的身体真的让我很不放心。你能不能跟我说实话？我爹到底得了什么病？我也不知道，先生他不肯说呀。阿童啊，千万不能让外人知道先生得病的事儿。哎，等会儿，来拿个凳子坐下。爹，我真的很担心你的身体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到底得的什么病？哎呀，童儿，你放心，没事的啊。这个人老了就会有这样那样的毛病，养几天就好了。爹，要不我陪你去医院住院治疗吧？我多派一些兄弟看护，谅那些汉奸也不敢明目张胆来行刺。童儿，我跟你说过了，没事的，爹会爱惜自己的身体。我还留着这条命去跟那些日本鬼子干到底。我知道，你就是有事瞒着我。你觉得我是个女孩，什么都不肯告诉我。要是哥哥在，你就会跟他说了。童儿，你又胡说了啊！在爹的心里，童儿一直要比富儿强。你看看，这1个多月，我把恒辉交给你打理，爹放心的很的啊。倒是不知道吴儿现在一个人在重庆怎么样？我就知道你想你儿子了。呢？你的儿子给你来信了？真的吗？来信了，快给爹念啊！别着急，现在就给你念。慈父大人身体万安，不孝子雪无未能陪伴左右。说，杨安康，你是不知道，我现在住在邵逸夫家，我出来一趟那是真的不容易啊！我又得防着被日本人追杀，我还得防着横会的人跟踪，我每天就憋在邵家，真是，我真的快给憋出毛病来。行了，兄弟，要成大事儿就得学会忍耐。你现在已经潜伏在邵逸夫身边了，随时随地都可以杀他，不是吗？绝没有想象那么容易。我也许能成功的刺杀邵逸夫，
但我估计我没法成功走出那院子。我现在最难突破的一道防线就是杨天，杨天是他的贴身保镖，跟他几乎形影不离，我根本就没有单独的机会跟邵逸夫在一起。杨天这个人我都交过手，不错，跟我不相上下。是吗？那你现在这个处境我知道了。其实邵逸夫他死不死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呢？我最关心的是你能平安无事。杀个邵逸夫现在杀不了，咱们等等啊，不是条件不成熟吗？先休息呀。我也想休息啊，那不是富贵险中求吗？我要不杀了邵逸夫，易先生怎么能相信我？行了，杨大哥，你别为这些事操心了。邵逸夫呢，我是一定要杀的。啊，行，保住自己最要紧。还有句话我不知道该不该说。你跟我有什么话就直说，还客气什么？好，我听易小姐说你认为他是地下党，还给他找了个藏身的地方。哎，兄弟，你是不是同情地下党？不，杨大哥，这绝对是个误会啊！我救易小姐的时候，那我根本不知道她是不是地下党。我给她找藏身的地方，那跟她是不是地下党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就认为她只是一个被人追杀的可怜的小女孩，我那些都是后来才知道的。好，喂，地下党我不了解啊，我说不上同情，我也说不上讨厌。那我提醒你，少跟地下党打交道。日本人在上海，不单单是捕杀国民党的人，尤其对地下党打击更严厉。你不要玩这个惹火上身的。行，多谢杨大哥提醒，我会小心的。我跟易小姐已经说了，不让她对别人说。这件事情要是让易先生知道，他会不高兴。还有，你现在呢已经在横溃的心脏了，有什么事情我不好跟你联系，你就主动联系我，行吗？好，我会尽量跟你联系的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，回头邵先生又得怀疑我。行，我不留你。张鑫，啊。峰哥，你去哪儿了？我正找你呢。我出去转了转，怎么了？外边风声那么紧，特务眼线又多，多危险啊！就不知道人家担心你的安全吗？人家担心我，你不担心？我才不担心你的安全呢。咱们最好省得倾听欺负。这是你说的啊？行了，不跟你瞎贫了。我爹找你有事儿，跟我走吧。上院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怎么知道啊？自己去问问他不就知道了。他不会是逼我娶他那位刁蛮任性的女人吧？你说我娶是不娶？美的你！你找我们有事儿啊？阿峰啊，你到百乐门去一次，找到钱大壮，让他到银行提款，你把他带回来。好。阿童，你还有事儿，到南京路把那个房子整理一下，卖了。邵先生，那我先过去了。哎，好。爹，那个房子是你最喜欢的，为什么要卖掉啊？弟兄们都要吃饭养家糊口啊。最近特务们充了我们不少的场子，收入减少了，有点入不敷出。把多余的房子卖了，可以给牺牲的兄弟们家里多点丧葬费。我明白了，我这就去办。去吧。沈先生，您回去跟邵先生说一声，这个月的钱都在里头。大壮哥，别哭吧，不用跟我客气，咱们都是自己兄弟。哎，沈先生，您走了，这百乐门的生意呢是有轻不少，希望您早点回来，咱们再好好合作一把。我会再回来的。再见。
呀，峰哥要走了。啊，小坨子要见你，轻盈60尊了。好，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好好敬你上几路。行动提前了，我限你3天之内杀掉邵逸夫。邵逸夫身边的德叔和杨天不太相信我，恐怕我很难有机会单独和邵逸夫在一起。你放心，一定会有机会的。就算大掌柜再神通广大，他也不可能有办法把杨天调走吧？你不用知道，以后你会明白的。先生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呢，您还得慎重考虑。知道，邵先生。哟，阿鹏回来了，我正想叫阿童去找你呢。哎，来，坐。阿峰啊，你也知道，外面那些日本人跟汉奸对我是恨之入骨，随时都想刺杀我。这2个月，要不是弟兄们在保护我，我早就不知道被日本人杀过多少回了。尤其是阿天，他一直守护在我身边，就是睡觉眼睛都是睁着的。不过我在想，时间长了，我怕他的身体受不住。你看，你是不是可以分担他一些任务？义父，我一个人可以。我知道，以后呢，就由阿天和你2人轮流守护。只是这样会劳累你了，不知道你愿意不愿意啊？先生，邵先生，多谢你能这么相信我。但是这件事情责任重大，我怕万一有什么闪失，我担当不起。而且我也怕众兄弟不服，所以我还是希望邵先生能再考虑一下。不，我已经考虑得很仔细了。你想，你来到横会之后，立了那么多的大功，这个兄弟们是有目共睹的，谁会不服啊？要真有人不服，你只要把事情做好，他不自然堵住他们的嘴了吗？啊？除非你不愿意保护我的安全。能保护邵先生是我的光荣，我只是担心我不能胜任。先生，既然沈木峰自己都担心胜任不了，我不是跟你说了，我主要怕阿天的身体顶不住。我不是不相信沈木峰，毕竟他来的时间太短，很多事情还不太熟悉，这万一有什么差错，我们是担当不了的。先生，我的意思是，阿成跟了你多年了，不如让阿成协助沈木峰一起来保卫你。邵先生，这个其实德叔说的有道理，我刚来不久，还不如跟成哥在一起，这样我也有个熟悉的过程。好，既然你们都这么说，那就这么做吧。以后阿天、阿峰，你们2人都在我的身边，轮流值班，轮流休息。德叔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先生呢，要把你和沈木峰编为一组，负责他的安全。德叔，先生的安全不是一直由天哥负责吗？是啊，先生说是怕阿天太劳累了，要沈木峰替他分担一些。先生是不是太过于相信这个沈木峰呢？德叔，难道你不相信沈木峰？不是我不相信他，毕竟他来横会的时间太短，我们不能不防着点。阿成，你和沈木峰在一组的时候，得多留点神，不能让他单独和先生在一起。德叔，我明白怎么做。那就好。阿天呢，我也提醒过了，在这些年轻人中间，我最信任的就是你们2个。要记住，一定要保护好先生的安全。万一先生有什么3长2短，我可拿你们俩试问。德叔尽管放心，如果有人敢打先生的主意，除非从我铁生身体上跨过去。好。易主任，沈木峰到底什么情况？现在能不能杀了邵逸夫？可是现在沈木峰在邵逸夫呢，
我联系不上他，只能等着他来联系。易轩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要追杀邵逸夫？易先生是给日本人做事，邵逸夫嘛是黑帮中人，可以说您是官，他是贼。再说呢，他一连串也杀了不少日本人，也刺杀了我们不少的同僚，所以呢，易先生是非除邵逸夫不可。易轩，这是公事，还有私事，我从没跟任何人提起过。峰哥，你怎么了？从我爹说要让你给他当贴身护卫，你就一直不高兴，你是不是不愿意保护我爹？想到哪里去了？保护邵先生责任重大，我不能有任何闪失。你放心，这么多人保护我爹，不会出任何问题的。再说了，这样我也可以经常看到你。我可不想陷得太深啊。你不想和我在一起？我想想。你太坏了！没事吧，峰哥？真打着我了。4·21政变之后，我得到苏先生的赏识，加入军统，为国民党效力。我当时得到很多方面的情报，知道有地下党在聚会，我就部署了精密的抓捕计划，一次就抓了20几个地下党分子，但始终有漏网之鱼，让他给跑掉了。知道这个地下党身份的只有上级，而上级在那次抓捕行动中被杀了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在追查这个地下党的身份，但没有收获。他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，突然间失去了踪影。这一枪就是那个地下党给我留下的，我躺了1个月才可以下床走动啊。易先生，这一枪如果再偏点，易先生可就……没错，再偏2寸的话就正中心脏，所以我一定要找到这个地下党，报这一枪之仇。日本人占领上海之后，很快的杜老大逃到了香港，邵逸夫接受主持贿赂，他们策划了几次针对日本人和政府官员的暗杀，我就开始注意这个人。我还怀疑邵逸夫，他就是当年的那个地下党。什么？那次在抓捕行动中，我被那个人打了一枪，可我也打了他一枪。我记得当时打中的是他的左肩膀。1年前，日本人还没打过来。有一次洗澡，我看到了邵逸夫，他的肩膀上正好有枪伤。当时邵逸夫看到我的枪伤，脸色好像有变化，他不知道我一直在追捕这个人。如此看来，这个邵逸夫还真是当年的地下党。没错，所以邵逸夫非死不可，在公在私我都要杀了他。还有，现在日本人发出严令，无论地下党还是军统，都格杀勿论，宁可错杀也不放过。我明白，我马上命令沈梦峰，在最短的时间里除掉邵逸夫。好，尽快联系沈梦峰。好的，我这就去办。香烟嘞，香烟，香烟。海报爷，告诉老徐，在老地方找我，有急事。有什么紧急情况说吧。我也是刚知道的，邵逸夫很可能就是我们寻找多年的老地下党员。什么？很会的邵逸夫？但是言之，怀疑邵逸夫就是大掌柜。当年我们20几个同志就是胭脂带人去抓的，我们的同志就是在那次行动中失散的。
邵逸夫是横会的会长，这些年来，他杀了很多日本人和汉奸特务。老徐，现在情况很紧急，因为那易安之已经让我派沈沐风去刺杀邵逸夫，沈沐风已经潜到了邵逸夫身边，万一沈沐风抢到了我们前面，那一切都完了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联系沈沐风啊？沈沐风潜入到邵逸夫身边以后，每次都是他主动来跟我联系，现在情况紧急，只能找到德叔，让德叔通知他。你也太大意了，怎么能让沈沐风接近邵逸夫呢？老徐，本来我是想争取让沈沐风加入我们组织的，但是呢，考虑他身份太复杂，先考察他一下。正巧易安之就给了我这个机会，我让沈沐风潜入到邵逸夫身边，我哪知道问题就出在这儿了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找到德叔，让他通知沈沐风取消这次刺杀行动。目前邵逸夫身边只有德叔是我们的人，若想紧急联系德叔，就得找一个不是我们同志的人，找个借口通知德叔。好啊，老徐，你想怎么办？我想到一个人，这个人叫铁成，经常到我药店来抓药，我跟他很熟，我们可以通过他把消息传递给德叔，我想这样也可以的。陈哥，哎呦，你娘刚才托人捎信儿，说你娘的病又犯了。什么？好，兄弟，再帮我请一天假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好，兄弟们，好了，回头再说，回头再说。那这样，让德叔呢通知沈沐风来找我，我必须亲自告诉沈沐风取消这次刺杀行动。好，我会尽快通知德叔的。不过，这样一来，德叔的身份就暴露了。还不至于，沈沐风并不知道我的真实身份，就算他有疑心，顶多他也会认为德叔是我的人。再说，如果真到了万不得已的情况，我就只能公开我的身份，拉他加入我们的组织。不行，你不能在沈沐风面前瞒你的身份。沈沐风到上海的真正目的我们不清楚，他的为人我们也不了解，这样太危险了。我们当务之急就是尽快将沈沐风从邵逸夫身边支开，其他问题以后再谈。明白。好，我们分头行动吧。哟，孙先生要出去啊？有些事儿要办。哎，云轩，你做什么去了？易先生让我出去办点事，一点小事。什么小事儿？能告诉我吗？孙先生，你不能难为我。易先生的脾气你是知道的。好，我不问就是，别拿安之来压我。云轩，改天一起喝茶。好，我先出去，走好。小心伤着你啊！峰哥，你不是总说闷吗？我想带你出去散散心。外面不是危险吗？还是不要出去了。你怎么了？以前最爱向外跑的就是你，今天怎么想窝在家里了？心情不好，我在想多。心情不好才要出去散散心。走吧，我带你去个好地方。峰哥，我看你这几天总是闷闷不乐的样子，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峰哥，不管你遇上什么样的事情，我都愿意跟你一起分担。没什么。我不是想刺探你的秘密，我只是想让你高兴一些。谢谢。
我已经很感激了。感激？这话你也说得太生疏了吧？雪桐，如果有一天我做了对不起你的事儿，你会怎么办？你不会做对不起我的事情吧？很多时候，我们都会身不由己的。如果有一天你做了对不起我的事情，只要你肯告诉我，我都会原谅你的。如果有一天发生了什么，那一定跟我的感情无关。如果有一天你是喜欢上别人了，只要你跟我说，我会离开的。我不想离开你。我也不想离开。啊，徐叔，你忙着呢。哎呦，阿成来了。我娘让我来拿药，说你已经给她包好了。哎呦，我还要给大嫂送过去呢，你就来了。好，来，这是给大嫂配的药，你交给她就行了。谢谢徐叔。哎呀，客气。徐叔，我这几天有点忙，没时间照顾我娘，还得多劳您费心呢。哎，阿成啊，阿大哥的身体最近怎么样啊？自从日本人占领上海之后，你们都搬到租界去住了，这很少到我的药店来了。德叔的身体很好，你的问候我一定会转达的。好，前一段时间呢，他倒来过一次，说让我给他配一副治关节痛的药。这药方我已经配好了，药也抓好了，要不然你帮我带给他怎么样？好，这个没问题。这是抓好的药，药方啊就在里边。如果阿大哥以后不方便到我的药店来呢，那就按照这个药方在附近配药也是可以的，请你一并转交给他。好的，这个药我一定亲手交给德叔手上。徐叔，我先走了。慢走啊。好，德叔，德叔，阿成，这2天干什么去了？是这样的，德叔。我娘病重，这几天我在家照顾我娘，对不起德叔。你不是对不起我，你是对不起先生。你不知道先生的生命安全多重要吗？还有啊，你也别在外边跟我乱跑了，万一被特定上，小命难保。对了，德叔，还有一件事我正要找你。什么事啊？德叔，先生找你，让你快点过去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先生找我呢，我过去一下。有什么事回来再说。先生，你找我有事儿？阿德，我要你去办一件事，请先生指示。最近，日本人的势力开始向租界伸展，租界的报社受到了威胁。前几天，《大公报》发表了一篇反对日本侵略的社论，易安之就派人去砸了报社，还打伤2个人。第2法院的陈望山先生不怕日本人的威胁，严惩了那些打人的特务，可是却被日本人盯上，他们还下了暗杀令，这几天就要动手。先生要我怎么做？你马上去安排陈先生，叫他暂时到杭州去避避风，一定要保证他的安全。我这儿有封信，你交给他，就说这都是我的意思，让他马上离开上海。好，我马上去找陈先生。路上小心。
哎，阿成，这2年哪去了？进去玩去吧。兄弟，今天不行，我正在等德叔，又有点东西要交给他。东西等一会儿再送给德叔也不迟嘛。别说了，峰哥正在坐庄呢啊！走，晚点吧，走。